是你哪生的？你讨好沈家这么久，连顿饱饭都没吃，还得了胃病。小叔叔，丽丽，感谢二位对我们孤儿院的资助啊！来人啊！哎，这孩子呀，这孩子叫沈念，说起来挺可怜的。这孩子平时在我们孤儿院特别的孤僻，从来不跟生人接触，我有一个不情之请啊。二位能不能好事做到底？医生说这孩子缺少家庭温暖，你们能把他带回去一段时间吗？回家，可以。你爸妈来接你了，你确定要跟我回去？是吧？如果受了委屈，记得回来找我。小丫头，怎么把自己搞成这样？沈家说了要好好待你，怎么把你害成这样？来人，沈家贼！不要，小叔叔，我想回家。好，小叔叔带你回家。上一世我为了讨好沈家，辜负了真正爱我的人。这一世我的家人只有小叔叔。至于沈家，他们对我做过的一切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忘。还是没有沈念的消息吗？大哥，你不用管他。那个野种想要离家出走的手段来吓唬咱们，以为咱们就会求着他回来，这简直是做梦。二哥说的没错，沈念只要还惦记着沈家的好处，就肯定不舍得离开沈家。他想试探我们的底线，那我们就晾着他，等他闹够了，自然就回来了。等他回来，你们谁都不能为他求情，我一定要治治他这个坏毛病。爸，说不定姐姐只是一时糊涂，等过几天高考完，她自己就回来了。哎呀，我的乖女儿啊，他打了你，你还为他求情啊？他要有你一半懂事，他也不会过成现在这个样子。难道沈念离家出走，并不是像我想的那样任性胡闹，而是有什么原因？小雨，少爷，沈念住在哪儿？沈念小姐的房间就在地下2层左手边的第一间。那里不是杂物间吗？大少爷，沈念小姐回来以后就一直住在杂物间，而且杂物间的位置太小，连一张床都放不下。沈念小姐就一直睡在地上。一直睡在地上？没错。带我过去看看。大少爷，沈念小姐在家的处境很不好，不仅睡得不如女佣，甚至连饭都常常吃不饱。怎么可能？沈家家大业大，又没人苛待他，他怎么能吃5顿饭？大少爷，您工作繁忙，经常不在家，所以不知道。但是我和沈念小姐相处了1年，她什么处境我再清楚不过了。有一年生日，一个自称是沈念小姐小叔叔的男人送来了1盒蛋糕，沈念小姐很开心。但是后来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她不仅没有吃蛋糕，还差点饿晕过去。生日蛋糕？爸，大哥，婉儿，这是我小叔叔送给我的蛋糕，你们要尝尝吗？脏死了，赶紧拿开！什么乱七八糟东西都往家里带，丢出去，丢出去！这是我小叔叔亲手做的，他干嘛？我说话不管用了是吧？拿来，拿来，拿来，拿来！爸，我告诉你，离你那些穷亲戚远点，别带在我家里一股穷酸气。忙去吧。后来不是给他一个蛋糕吗？哦，你说的是那个箱子里的蛋糕吧？可是那个蛋糕里面有花生，沈念小姐对花生过敏，她又不舍得丢掉，就一直收藏着，哪怕发霉了都不舍得扔掉，还经常对着蛋糕发呆。他既然对花生过敏，还将这个蛋糕整整珍藏了1年。沈念，这蛋糕你拿来吃吧。蛋糕？
你记得我的生日？谢谢大哥，这个是你送给我的第一份礼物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的。生日快乐！大少爷，你怎么了？小雨，腾出一间卧室，把闪电的东西搬进去。可是老爷夫人。就说是我说的。吩咐下去，全力寻找沈炼的下落。沈炼，你给我站住！放手！沈二少，你找我有事吗？沈炼，你装什么呀？你打婉儿，装无辜，现在还在大哥面前告我们状，啊？不就是想博取大家同情吗？你简直是恶毒！我告状，我心机。是啊，姐姐，就算你想引起大家的注意，你也不能挑拨大哥和二哥的关系啊！你知不知道二哥今天因为你被大哥打了一巴掌？我明白了，原来你是听了沈婉儿的话，特意来找我麻烦。说吧，你今天想怎么教训我？是关我禁闭呢，还是再打我一巴掌？沈炼，你自己做错事，少攀扯上婉儿。婉儿不像你这么心机深沉。姐姐，我和二哥都是为了你好，你可不能不识好歹呀！闭嘴！我跟沈怀里说话有你什么事？沈炼，你又当着我的面打婉儿，快给婉儿道歉！你怎么？沈二少又想动手了？好啊，来啊，打啊，打呀！反正你们沈家对我动手已经成了习惯了，不是打我巴掌，就是关我禁闭，让我下跪，不让我吃饭，反正都是要动手。你又何必找什么理由呢？沈炼，你装什么无辜啊？既然沈二少不打的话，那我就先走了。怎么，装无辜没用，现在开始装生病，扮可怜了？好啊，沈炼，我告诉你，在我这里你装什么都没用，因为你一直都是一个彻头彻尾的狼心狗肺，欺负婉儿，偷家人钱，博取大家同情，你简直是狠毒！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死了，我也不会多看你一眼。沈怀里，我多谢你的刻薄和愚蠢，让我对沈家最后一丝感情都没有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不屑回沈家，我更不屑你们的同情。你以后要是再来找我麻烦，别怪我不客气。放手！沈炼，你简直是缺乏管教！我今天就替爸妈好好教训教训。住手！我的人你也敢动，我都不耐烦了。奶奶，沈家欠念念的账，我会跟你慢慢算。大哥，那个男人是谁呀？就让他这么轻易的把那个小畜生带走了？我有没有跟你说过，沈炼是我们的妹妹，我不准你一口一个小畜生的叫她。大哥，他明明闭嘴！你再这样下去，早晚有你后悔的一天。我才不会后悔！就算那个女人死了，我也绝不后悔。沈念的家属在哪儿？沈念的家属。我是护士，我是沈念的哥哥。沈念现在怎么样了？病人有严重的胃病，幸亏底子好，要不然就危险了。你是怎么当哥哥的？病人正处于青春发育期，你竟然让他连饭都吃不饱。签字吧。饭都吃不饱。签字啊。啊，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病人说他的亲人只有他的小叔叔裴思年，你们谁是裴思年？我是。签字吧。病人情况怎么样？医生已经对他做了处理，没有太大问题，可以出院观察。你跟我来吧。
竟然连我这个哥哥都不认，难道真的做错了？小心。小叔叔都这么晚了，为了照顾我，一定还没吃晚饭吧？小叔不饿。大哥，你还没吃早饭吧？这是我让开。亲自煮的鸡蛋。大哥一定是太忙了，才没时间理我呢。我以后也要成为像大哥一样，独当一面。妹妹，医生说你营养不良，需要休息，跟大哥回家吧。大哥，你是谁的大哥？我在沈家整整3年，现在这样不都是你们造成的吗？你装装样子就想让我继续讨好你，一不开心就要关我禁闭，让我罚跪。我还是说这些，沈大少爷都已经腻了，现在换新花样了。你现在虚伪的样子，真让我觉得恶心。妹妹，我真不是。放手。这是3年来你们沈家给念念的生活费，每个月200块，一共是7200，现在全都还给你。念念和你们沈家两清。플렉스 TV 드라마를 플렉스하다.